大家好，我是行车王小沈，在我旁边是一辆福美来的3代，它在走颠簸路况的时候，底下异响比较厉害。现在我们来检查一下，看具体是哪里的问题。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轮子底下哪里有松旷的地方，来晃一下。我们明显的可以看到下支臂的球头现在已经严重损坏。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下支臂后端的这个胶套已经脱离。好，现在我们把它拆下来，进一步检查一下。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下这个下支臂的球头已经严重磨损，这个绝缘套啊已经彻底损坏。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胶套已经彻底脱离。现在我们把新的安装上去。好，现在一点间隙也没有了。最后我们做个4轮定位就可以了。通过我们的检查和维修以后，现在已经恢复正常。导致这个故障的主要原因是悬挂系统的球头和胶套磨损老化引起的这个故障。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请记得点赞加关注，咱们下期再见。西瓜视频。